红薯饼的做法。准备食材：红薯、白糖、糯米粉、面粉、植物油。一、红薯洗净后放入蒸锅蒸熟，再取出去皮，压成泥备用。二、压好的红薯泥加入适量糯米粉、面粉、白糖和水，揉捏成面团后，面团分成若干小团，再捏扁成面饼状。三、起锅烧油，油热后放入面饼，小火慢煎熟，一份美味的红薯饼就做好了。